天出来做个山东零工955的保养，先把变速箱油放掉。接着放发动机油，这有林哥脚踏爽得很哦。拧紧放油螺丝。开始加机油，加一个大桶一个小桶就够啦。接着加变速箱油，加2个大桶就够。今天这个手一抖一抖的，那是得风湿了。变速箱滤芯也把它换掉。最后把机油滤芯换掉就搞定了。驾驶员开去干活。喜欢就点个关注呗。